Tender Shurtungun Jichtina Dirsulhum Marakirba Consul Tender Tunbi Chuji Chanbi Sambaranduba Tamchidenders Walden Lamaran Bochi Dagushur Bamirdam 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bsonsti Scorson Tuding to Salda Solo Comes out Dorsim Garaviker Pamakara Jimba Nyurna Sozor no Tirtona Japsa so Quarter Lama Namla Solvan Zaulam Zibi Jantun Chornita Tujilon Tonyam Bim Tungava Notre de Tambar Ribi Telejujan Kundi Chukar Tobil Honsinaba Trimid the Godazir Javla Solvan Hipshak and Dola Gypsy Tire Trimid the Godazirion Tiller to Terms of the Wadasaran Honchin and Namkin Nam Jeruba Jimidala be Javla Solvan Paban Jiktinaman Sugar to Jim Triller Ndova Tarala Judabi Tedokonan Chilon Jits the Tondan Honchin and Aljeruba Jimmy the Jelly Nyakara Solvan Shester Jelly Tibo Javala Nostra Tribute one sugar Hawar Some from Chodungalan to learn. Jimmy the Chiji one boro Solvan Toma Jib Dixania Boton Manchilman some Dons Ba Savlama Dixel Chuji Tambini Javla Solvan Sam Chilunkur Munjerim Bemala Kanuzan Churkish Tonbal Honchinaba Nardanalon should Zobali and Dilsel. We're meeting up one boro Solvan de Tonjidr Gombi Shenle Semlapo Semnider Ton Jinbi Rangelerton Ranver Gombi Trotzer Nipatan Hartulatim should Bavoyon Domirzela Munberashan Chivican Quetambi Jansana Salms at the pa Lami Javla Solva and the Coson to Jews and Jiv Labdosol. Tom Jitter Gombas to Bereshin Gilo, Rixel Norkis and Kamatsalapi, Chisel Domitum Tanyo Bata. Kanza Churki over Jim Chotamberg, I Jivson. Renewed Tandru Jalsa Quarta the name, Chomana Sosoron Calachurtonapa. Tartu Dorjin, Chansara and Gomza the woman Chiji and J. Poptron. Tirsum Sanji Kanjing or Nida, Ransom Chirkung on some toms at the pa. Lama Namla Solvan Shestrazon Yelno Tabaton Nosters and be Simni the Trolvaton War the Waterceleron Hibar Tirsum Desanamji 2G Chindiran Jidetrol Shenji Namkatam Yambi Simchin Tamchi Tonto Yonta Barazobi Sanji Kevzi Hirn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anchimbo Comfort Kitsin Daniela Tobersha Tetobersha Cheta Zubachimbo Honchinianti Kundu Tree comes on La Mizalon Zimjindan in Drinim Chabrisibala Tomar Laton Varto Zonton Tamaran Jukton. Some Yopali Titombo
sonne niba jondom shaba ka kamnin tela thammo ching ngondo thamnang ngondo nyamlen ngurji chal nyelam po chatang sumyo bale ti tombo sonne niba thamnang ngondo ka kapti niba thamnang ngondo la lam thamchi cher mer do chaw sumjowa tagba chimbo shanchim chukdo sem kirba ngarkina digdub jongwa dorji senkhui gumdi tankin tsuksa ba mandil dibje chikchar tukcho ba kasili tsuksa stokbi ki rangji la shawi tabjin tarshim ba lamin namjir taon chugyo ba li tombo sim kondo sonin ta terang kawsana jiba mandil ka kapti jiba mandil tsuksa bi tankin tsuksa ba mandil ndala sonum tan yihi ji tsukni marzuk na takba ni danji sanji matub tev jinda sonum tan yihi ji tsukni zukshi ji tabla jalwa tamke la tukji cheba teni ki tsuksak ji go samji ma cheba son yoba te tamchin nangam chukda jirna to mandrin barwan da yinsil taga mandrin dala drubi mandrin tam chubi mandrin nambag ni yinsil taga mandrin darta dorna mbirwi kaps tan dorna tsuk sagbal kaps ta samba number tabat tana rnubo sanwatan kod lagba tarta gotsel ta kartsan kont ji tsanri ta terang kaps di zumdi nang tara mandri de perikaus kodel lagbatan rnur tsama tege jev zama tarta gotsirta undo zumdi nang tara te teren shan yins 顶礼当然根本上是祈祷，当然根本上是赐予心相融之加持。圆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主首义、中论义、后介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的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不共内前行。不共内前行又分为诸僧道的即时皈依、趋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为缘罪障、念修金刚萨埵、积累随缘之量之共曼扎乐、顿然淡出四目之故沙尼积累之量。自相续圣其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是瑜伽分6个科判，而前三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四，积累顺缘之量，共曼扎勒引导。共曼扎勒引导，佛慧二字为圆满，是无法获得清净二生之佛果。因此呢，佛慧二字圆满之方便呢，大慈大悲三教方便的佛陀宣讲了很多法门，其中最殊胜的莫过于共曼扎。共曼扎又分为所修曼扎勒和所共曼扎。那么，不管是共曼扎或积累质量知识，要有清净的居住、清净的意乐和共品，要有之洁净和媚观的。居住真理在普贤上师言教当中已宣讲完毕。今天是在备忘录当中宣讲共曼扎的共品需要居住、优质洁净和媚观之理，继续在备忘录当中继续宣讲。我老说对，这个你看从我就工作了嘛，讲了那个的说那么的。促使比较是但三把 number 特别过呢的是那当真个是过呢这是个ما flipper三把 number 特别过呢出发是这样
대근 초반 시비값스 고들 락바당 제 상와도 시 상마 다들 고스트 카스 검선나 미잘노는 거 샤네리 다들은 그 값은데 검선 디 짐디는 거 타라 단데 삼버 넘버 답이 고니 초스 고슬 여기 잡을잔다 오는 다 만들던 비리값스 단디 만들던 비리값스 understa ndorna kodel lagba sanwa yetta wa ta job sanwa shikh sanwa tendru gochirte terrain kamzamla mi janlong di zimdi dinen tarafshan ris 那么之前在普贤上师演讲当中就讲解了供曼斋会积累资量知识，没有夹杂吝啬心而清净的娱乐去供。那么所供的供品要居住优质、洁净和美观之理。那么在普贤上师演讲当中已宣讲完毕，今天是在备忘录当中继续宣讲。总之就是供曼斋会积累资量知识要以清净的意乐去供，那么供品呢必须要居住有质、洁净和美观之理，继续在备忘录当中做讲解。哦，也对。这个今年满着不是第你看许多是吃的，这出色个当播人别，出版那么看长话的股票。연첩당 잘지 마르미 부 라소바 랑랑 그 조르와당 던데 조르와당 던데 네 조르와당 던데 네 세랑 만들 썩마스르지 바르데 긴 마첩바 리당 Drubi mandala tsong gopatan tsogjan sarva jamju titar yen chaparta stone bi skestin depatan sanye sava sonstin kardam chutin so tuktin tam arnam yarpu tsinchit shinni在供曼扎勒的时候，先要洒水压尘、清扫注色，这是积累资量的第一个条件。所需的供品力求齐全，供水、生修、灯、香等，根据自己的经济状况相应筹备完整。要求在没有完成曼扎勒修法期间一直不间断，在所修的曼扎盘里要安放供堆，明光福田，按照皈依师所讲的那样，尤其是释迦牟尼佛像身所依、般若所诵、密藏序等语所依、噶当佛塔等仪所依，包括借来的在内，都安放在供桌上。哦呀，他这是的，满着的比较深，人个他看吧，许多的话是一个的这么多，我们他可能在这的地那个满着的偏那个，这个出生就还是低小的呢，从人跟就那人呢。人个满着比较是chimna dafsig yakhwa zje te dafsig da na lang sig zam jam na chan ma re ko tan no di nabdi chaga da na har dafsig yakhwa jagda shudr shi te re shudr yakhwa shi gon re se ko 那么供曼扎勒之时呢，就是在自己的房间要清扫干净。如果在混成当中去积曼扎勒，不要说是积累质量，而会积累恶质量的。因此，这个在自己的房间里，不光是一次、多次的，或是早晨和下午都要清扫干净，再去供曼扎的。哦，也对。这个吃的百姓的人，当地曼扎许多西比，当地人跟看完的许多西比干是，对，然后。착착 못다와 다가 지금
Damaz Chirota Shidur Shijindat and Riz Chirota Danate, Kawana Trictanan and Shidur Shijin and Ina, the Gerchig Ta Ku Tonjin and the Ta Kana and Chunjojin and the Deer Trictonjin and the Timida in the Rini. Tombo Mara Chucks of the Dab Chanzina, the Chucks of the Tom Chig Chucks of the Dab, the Geti Shard Chanzinati, Dull Mostrina. 刚才那他没空呢，对面是印的人呢，对吃食都就打不过呢，也是。那么清扫这个注射知识，那么首先就要这个洒水压尘。如果没有洒水压尘的话，比如说你用这个扫帚或者布来这个擦拭这个房屋知识，就灰尘就会起很多的，这样就不会干净的。因此，之后你先洒水压尘，这样再去清扫干净的话，那么这个灰尘就不会多的。哦呀，对，这个你慢着动步。Bamtriz Subandana, Tarang, Sosang, Tonguma, the Yenderini, Tata Chuba, Namna, Kat Samari, Yogun, Rizim. 那么共修漫扎10万遍知识，那么使自己积累资量的第一次，因此之后，那么所需的这个贡品就要泥求齐全，这无供就要泥求齐全的。哦呀，对，对的，出版number 看上完的都是但满人比较是有可能的，这个。大声个用吃的，饺子，这个麦米，这个fruit，但多那的梅头，但点着多那那个多那出版那出版子有个人认识个。 那么在供漫扎之时所需的供品就要泥求齐全，也就是五供也要泥求齐全。那么就是供水、生锈、灯、香、花，那么此等在供漫扎之时都要齐全的。哦呀，对，这个人个做完的等的，你参与满足什么事情玩的，怎么去把人当上，大人个做完的等的那的。但那么恰起马头人跟做哇没话就讲的那，对那么恰起的，这个人跟做哇有那些人那，那么恰你的什么的，这的对不对呀？亲戚会那人跟做哇没那亲戚是个乱的，做哇有那亲戚的，你什么人啊就等等就的，都那满着什么事个玩的那，怎么去玩的那的那么供漫扎期间就是根据自己的经济条件，如果经济条件允许，就是说，筹备1套；如果经济条件更好的话，2套、3套、4套都要这样筹备完整而去供的。也就是说，在供漫扎期间就不间断而去供的。比如说这个供水，如果条件不居住，就是供1个；那么条件居住是2、3个，越多越好去供，应该这样去供的。 哦呀，对，这个这边满子的从我把它做成啥吧，讲究地带的因素，但这边满子这个就考成满子的那的，今可可看嘛的，这边满子从俺国就考成工作下的啊，的我把它这个讲究个做成个。소장 갑달 때 잠주고 갑달 때 든지다 다 소장 더 살다 고는 리즈 所修的漫扎盘里就要供放物对，之前所选的这个漫扎班之上就要供物对，以此方式而去供。那么福田明官福田呢，是按照归境的这个明官福田去明官这个归境的福田。哦呀，对，这个漫着的比如讲是。chapter the metamis in sin gunuri metamis ga stumbi sketena stumbi sketa sontena ndo de bata de ge sonin ge sawa de ge tuktina kardam chutn la su bandorna ge son tuktin
rangla yunna kasong tukten de yaran chuttan de la shem gonri rangla minna ta chiga xenla kasong tukten timda ayar bo chunchu de shine dorna yaran chut tak chut tak dambala ngogonri song 有其在供曼扎之时，那么这三所依是必须要居住的。身所依就是本是释迦牟尼佛的佛像，于所依就是般若摄受会密藏序，那么以所依是嘎当佛堂。那么自己有的就应该供在供桌上，那么自己没有的，包括戒赖在内的，都应该安放在供桌上的。哦，也对。这个今年这边曼扎当，这两估计从人跟就出咱们是。Sirni Makiba, Tela, Nder, Jankum Joayembe, or Dota, Yupo, Shafton Sota, Name Jernam, Kitchak Mepe, Rig Samar City, Trozang Chief Land Party, Jacon Res. 供养用的曼扎盘和放置供对用的材料，根据自己的经济条件不被泥色所染。由于这是属于修行差度，所以要做到不扎有虱子、眼脉、鸟粪等脏物，尤其无辜杂粮要完好无损、纯净洁净，以香水浸润而放置。哦呀，对，但是这边曼扎的啦，那的国际个就从人个那的。Njurwa yutsu zamri ke sirna ke magi ba tatar ta shedda den choba ikonri sirna ke magi nis ke choba ikonri tar ta rang njurwa yutsu ke zamzi ke tem chogonri na martona njurwa minnis ke yang chi aga chamuz chotna ta nyan maris 那么供养这个曼扎盘或供放这个供堆时的材料，要根据自己的经济条件，不被泥色所染而去供的，应该这样，没有被泥色所染而去供的，自己没有而去供养很多，那么这样也是不如法的。哦呀，对，人啦，出就是这个那样的，换就是话是有的是那个现在的忙出那这样的tarta chudan thamba mari rangla midda den taga chi zen la gar ne skin yan chud yi cherson de tagan choba yi de taga mari taga rang ko ne ta chi rangla minna ta sama tan chojjan chogi de tunri je tunri mari 那么自己比如说经济条件就是允许，而宁舍心其实是宁舍心没有去供养，也给这样做也是不如法的，而自己没有去借来去供，这样也不是不如法的。总之自己居住的全部去供，那么这样也不如法的。哦呀，对，这亚拉多纳serna minzi，这个就跟人那么多，serna yon yura chobashina亚拉。 Sosa kanjon mara sigdari. Tagaya serna meida de rana mayona zen la gar yon temchad. Taga zen la ji yon de taga chod. Tri cherona yon jima na ran ta ji zen la chimbo gonanda tom gonanda. Taga ji tom musod taga jisade how sam jinjoba chi tonrin. Terta sinyan maris. 那么自己居住而被宁舍所染，没有去供，那么这样也是不如法的。也就是说，这样的话无法积累资粮。那么自己不居住借来的或者借来用来供的，那么这样也不如法，因为这位借来以后，最后也要偿还，偿还以后最后无法偿还之时，会生起后悔心的。那么这样也不如法的。也对。这个人呢，有那等那的，草嘛的也人出种出给伊。 这个人来zaji mene, konji mene, tonji mene, chichiga mene, zingsuwa, karna yon zirisona, yon, chigi jisir simlan jubachi yon rinde, timda yin rinde, tam dorna, sirna mene rik yaran chobari, shik jisir juba mene zigun rizik. 自己所居住的，就是说完全把所有的财物就是拿来供养，供养以后最后就没有吃的，没有穿的，最后就生起懊悔心的。总之这样也不如法的。那么总之就是清净的娱乐不被吝啬所染而去做供养的。哦呀，对。
Tilander Zinkum Jonga Yimbi, Doda Yubo, Shapton, Neta, and Jurnam, Getcher Meper, Rixamer, she is so yoke. Tarta Mandrit and Biri Caps, the Zinkum Jonaris, Zinkum Jonarini, Zinkum Jona Indiga, Tan de Mandrik Biri Caps, Mandrik, Chundre Tine, Tana. Ortota, Tachi name my batista, you boss is the only in the third town, Taga Shafton La Soba, and Jurnam Ketcher me by Mustomari, City, Tuzang Church that the Turian Beacon is. 由于共漫扎是属于是修行差度，所以在共漫扎知识共品当中不应该杂有石子、眼脉和鸟粪等脏物。那么所有的五谷杂粮都要完好无损、纯净洁净，以香水浸润以后再去供的。哦，也对。的人口中啊，生活的干的呢，得到个从满人不完了，的你当人口。Monte Jersey, Terta, Zenkum Monte Jergonri. Tarta Mandarin Brigiton, Zenkum Jomaris. Team Mandarin Natana, or Dota, Ubota, Shatton Lasuba, Tertam Durnan, Andrilla Gates, Yod Sona, the Zenkum, the number Taba, Yet, Wa. Terta on the one want Majersi on the Jersey, when they're skin down and then Jerjonerini. Terta town on the Mandrit and Biricas or Dota, U boat and Shapton and the Androcasa me by Rixama, the Tuzang Chakata Jetta, Cat Cheneries. 什么称之为是修行差度呢？就是依靠这个供养曼扎而做积累。那么以此积累，就是说这个差度现前。因此，在供曼扎之时，如果杂有石子、眼脉和鸟粪等脏物，也就是说这个五谷杂粮完好无损，就是说如果有这个没有完好也有损的话，那么这个相好的这个园艺的差度不会现前的。因此，如果你在供这个供品之时，不杂有石子、眼脉和鸟粪等脏物，所供的这个五谷杂粮完好无损、纯净洁净的话，这样的话，那么这个差度就会现前的。哦，也对。今年腾什么时的腾就我做那么只把的，我是啦，参把参的阿育乡人啦，腾的里人，俺们几把才热的，这个家中乡人啦，那地我做俺们几把热的，腾什么那么啦，忙了去学。Les gens Talmjur de Hindani Berka Soni, Wember Chipi, Wong Kurwa, Jen, Shibi Varjo, Lord Tonamje, Dibari, Donorgum Shie. The near Jamdro Semti Dorsim Jerry, Yan Drogu, Teon Tangi, Kid, Tre Higube, Caps Can Gumbati, Armunjo, Lord Dawson, Jonesy Rita, Tanan Joker Mundru. True Shemar Namla Jonesy Hergum Gube Lord Tornia Dorsimki Yanji Mundru Shenar Nam Subject Samri Zonte Gumni Mandela Tuxi Skunchuk Jitini Zonte Ranluk Simkit Domchuk Jargentar Zonsho Yanlak Dambi where they were Sabatam Chidaki Todchi bin Sams Yibja Jud Jenpe Mandela Buntima Herb Jibisa Yopi, Ekurt Langsum, Yonkurt Langsum Shitis, Zichi, Jiva maybe Mandela, Zena Maripi, and Chili Tama Tamchid, Lambden Domito be Herb Ji, Shen, Sansa Taberte, some ghost. 以上坐在供曼扎之时是非常关要的。修法知识分为如坐和坐间，如坐的前心法完成之后进入正行。遵照闭关上师和华智仁波切的传统，要求每一座广的念诵完成一遍，
依照亚中活佛的传统，早晨时光诵一遍欠心法，后座是明朗念诵记中所讲的从下满人生积难得等，一直到宛若如披密封选之间的四言理法所包含的内容要略修一遍，接着从皈依发心练修金刚萨埵所有的引导也要详细的观修，这也必须了解入座的时间长短，所以不管什么时候修什么法，首先都要略微的观修是严厉心等，后面的所有内容也要稍加修行。曼扎勒以上的四严厉心到金刚萨埵之间所有的修法，大开的观修，随即诵岁念三宝经、弥勒愿文，从加持地记一直到印清供定，按照明朗念诵机来念诵，随后念诵12相颂以及自己有信心的一级佛赞或者是2级佛赞，接着普贤行愿品中的所有十方世界中等念到战夫生整供灯海，其后一边念百之名，一边用手腕擦拭曼扎盘，右绕擦拭曼扎盘3遍，左绕擦拭3遍。其实我们的手腕部位有能开发智慧的脉，与此同时观想本即法身无生的曼扎盘之上，极限无名的一切苟然，依靠道地真无我的智慧擦拭，从而得以清净。哦耶，这但多呢，曼扎的比第四，腾什有可能是，腾什means 个曼扎的春呐，这个伢来的张家这个呢的。吃咱们人呐，但正是个吃咱们有穷的人，马上这个是他什面这个曼着的，对曼着样的把子比那做这样的把子些呢，咱们他什么有关的事。总之，在共修曼扎之时，那么就是必须要分入座与坐间，如果没有分入座与坐间，只是数量或者是交付印差的话，那么这样做是可以。如果你要修一个清净的，就是供曼扎而清净的积累质量的话，必须要分清入座与坐间而去供曼扎。哦也对，这个腾个腾什么写的但是腾个那的呢mun着。当战着急，这个六那家急，这个俺那龙肉杀急，这个乡那根本去急，这这个的我的他腾个mun着人呢，mun着那么得到的那这边是个人事。那么入座与坐间必须要分清的。入座的前行法，比如说立式、升要、毗卢七支着法、余要、排究极、扶风、一要、转变动机。那么此等前行法，如同前行知识般的都要做到圆满。哦，也这般的。这个我是啦，参班上当，阿育小人啦，他那里人的俺们几把菜吃。当地面战斗这个是主要的认识。那么正行知识呢，就是遵照闭关上师和华遮仁波切的传统呢，就是每一座就光念一座光的念诵一遍，有这样的法规的。哦，这的打算念这个红烛南京南山讲不里的俺们几把菜里的。当地城里的等人就这个小主要的日子，心地前行的辩证妙道，在每一座当中就光念一遍这个辩证妙道，有这样的法规的。哦呀，对，这个这个家中个小人来能听门中俺的几把人说，人当说，他们什么，那么啦，忙了去学练相于，但就是那很多年不搞说呢，我们把七比玩的，七比文化，可能是你七比玩的，罗多那是第八的，但多我们这么的些个那是。
依照亚中活佛的传统呢，就是早生光诵一遍前心法，那么后做知识就是念诵《弥勒念诵记》当中所讲中的下满人生济难德等，一直念诵到宛如如品蜜蜂选之间的四言逆心所包含的内容，就是说有的念诵一遍，有的也观修一遍，有这样的法规的。哦，这大圣个道前的那这比大圣花枝人不去个想人大的的，对着我准备我上路的点子呢，这是。而此处我们是以华智仁波切的这个传统的法规班，那么修无家性质依此法规而在修的。哦呀，但是，第这个下中上部的，讲亲自往部个，当成这个人看个亲自个，想人大的，说那是偶然对面这样的人说个个的往那头。亚中活佛就是江阴天在王博的另一个法号名号，就是圣号。因此，这个就是依照这个亚中活佛的传统是后面这种方式。我也对，但的想人大的，我觉得上头那拉都东古有那马来西亚，忙了个去学大的，东古有那马来西亚。以此方式，后面一次这种传统或者法规，我们是没有念诵的。我也对，但今年讲着sem讲多sem那这里这样着个，这样腾这些个别算，但的腾的还是这个因人同些个人呢，对了因人来是一流的，因同来是一流，这这个到呢，这等于的他也的习惯的人算。那么接着从皈依发心和念修金刚萨埵所有的引导文也要相应的观修的，必须要就是了解入座的时间的长短，时间长或者入座时间长或者时间短，必须要掌握以后，不管是修持什么法，都要这个略微的观修的。哦呀，对，但多呢，花枝仁波切个想人大的难着，这个讲亲自个想人大的难着。多那刚我把电问节罗多son中罗多那把接的这个东gum drama的东西个他们讲的son恶，这大人的那的我着罗多那把接这个这个讲着先进的他们知道那东gum drama的些的，当然个吞也能让同来对的这个这个这个的观念是。总之就是不管是华智仁波切的这个法规传统的法规，或者江安缺智的这个传统的法规，那么就是说在修持之时，那么前行部分呢，那必须要就是一边念诵一边去略微的观修，这样去做的。尤其是入座的时间的长短，短的话是略，那么时间长的话稍稍广，以此方式而去修的。哦呀，对，这个腾就看了当地罗多南是东宫这么的，一的腾人来了，真的人来了是公公的，腾同来了真的同来了是公的，这个我就。罗多南是东宫这么些，这个讲着的先接好多先吃个东宫这么的些，这个的满着个图上的个的满着的还是这个俨然来说着对不对？这用腾的这里那个对不对？这个腾呢就可能我就出什么呢？来种子的俨海公别罗多南是罗多呢多什么的我就。是呢，那种子的怎么的，种子么的种的，滚滚的日子。那么总之呢，就是说每一次修知识，那么前面的四言理心以这个入座的时间的长短，那么时间长的话就是四言理心就是做光修，那么就是说时间短的话就是短修。同样的这个皈依发心和念修金刚萨埵以时间而定的，也都要修的广和扭以自己的时间的长短，入座的时间的长短来定，而这一边念诵一边观修去修的。那么最后就修到这个曼扎知识，那么时间稍稍长
想一想就要修这个漫斋的。和后面的所有的用小家修行漫斋以上的这个严厉心导金刚萨埵之间，所有的法就是都要这样以时间而定，大概都要观修的。哦也，但都那曼智的手比较是难着。Chamjo Sodi Nanda, Dorsim Gumdi Nanda, Mandir Gumdi Nanda, the Laminam Jurkasi Nanda Kaina, Ranaka, Sorjo Kaina, the Jiba the Sok, the Matukubarta Huena, Terra Mandir Dazina, Mandir Kungu, Yanchuk, Dorsimta, the Simcheta, Chamjo, the Lord of Namj, the Kongutrine, the Didizo. Marandon, Don, Gum, Dramartip said that the Diddish. The commander Casa, Rangatantin and Ta, Chitsoxi of Sokonani, Sokona Tosok. The real manager can juke the Tarate, Tazanga, Laminan Jurteta, and a man of Sobicasina, and Laminan Jurte on the Mara, Don, Gum, Dramart, no distance said that the commander, the tongue. 总之，你不管是修皈依也好，发心也好，念修金刚萨埵也好，曼扎也好，或者说上师瑜伽也好，那么所修的法就是要长时间的，比如说2个小时或者3个小时要长时间修。那么之前的，比如说今天所讲的是曼扎，修的是曼扎的话，前面的皈依、发心和念修金刚萨埵呢，就是要6修1遍，6修1遍念诵和1遍观修的。那么供曼扎的时间就是以时间的长短，比如说2个小时、3个小时，时间长一些。那么这个就是说时间规定以后修完以后，最后就是要上师瑜伽也是1遍念诵1遍6修，应该这样以此方式而去修的。哦呀，这是当国人多那，那他送把他的什么那么了，中日的海工比罗多呢送，中日那么了中日的海工比送，他罗多那么子呢送的，都是么样子，他们这个干是的人呐。Munjo Shananam Sapchit Samri Zonte Gomni Mandela to be seen the Concho Jitin Zon Ronlula Semkit Dom Jargin Tart Zon Soyan Lagdambi Dever Sabatam Chidaki Tod Chipin Sams Taga Yigi Javandon the Mandat Labarium back of Zon Labi Yepak Chimala Hirb Zaki Hirb Gibi Zayopenan Hirb Bisayope, Tia Kurta Lansum, Lansum, Yon Kurta Lansum, Shivitis, Tatun Shirgon Racing. 所有的这个前后的内容都要稍加修习，曼扎以上的十严厉心导、金刚萨埵之间的所有修法都要大开的观修的，也就在1遍念诵1遍大开的这样就简要的要观修的。随后在观曼扎之前就要随机念诵，随念三宝经、弥勒愿文，从加持地记直到欢迎请供殿，按照这个明朗念诵记来念诵。随后就念诵12向诵以及自己有信心的一级佛战或2级佛战，接着就是普贤学院品当中的所有十方世界中，直至念到战福生生功德海。那么之后就开始供曼扎知识，就是1边念诵百字密，1边就用手腕去擦拭这个曼扎盘的，右绕擦拭3遍，左绕擦拭3遍，就是因为我们的手腕部分有开发智慧之脉。哦呀，对，这个曼扎的。당문족을 로르도 남지 처마다 운동금 장마시 되게 잠조다 탐는 그런 걸라 잠조다 샘깃 도심 선보다 운동금 장마시 되게 만들라 투비 세서 되게 아주 그 과트름 보치다 참바서 남바니가 거는데 샤른 따르데 인서 되게 꼼축 지든 zonte sontandi ranluk semkit domchuk jaldin tar asonji tawnata 과트름 보치 그 손즈가 다 semkit domchuk 그 초가 때문에 다선 그 요너리니 디 자르진 따르트 또 전수 양락 덤바 나 덤발이 데브럭스 바탐치 닥이 또도 와르트 안동고너리스
在供这个曼扎之前，就誓言念心，就是肉的念诵和肉的观修的。同样的，发心皈依和皈依发心和这个念修金刚萨埵也是肉的念诵和肉的观修的。接着，在这个供曼扎、修持曼扎之时，应该是闭关上师华智仁波切传统的法规，首先就要念诵随念三宝和弥勒愿文，应该是一种受持这个菩萨戒吧。那么应该念诵之后就是念诵，比如说自己来念诵这12相颂会有行者一战伏击、2战伏击，乃至最后念诵到这个普贤宣言品当中的所有十方世界中的战斧生生功德海之间都要做念诵的。也对，这个工作之中呢，说的工作之中，但是个他们进班来上次了，说，那这三就专门的，第那地方是吧，专门的第那地方是吧，专门样都不是做比赛，这个把但是的把地方是把这个进班，基本的看了就不难明白了，他的门那么就懂吧，他的工作之中，那有的啦，的定古呢，他啦，的多，这个马蹄。Zomshuk yan lag damba devra sabha tamchi daki to de matuk vartan dongunri daga te thondi te rang lagwa yumma ka mandr ta zo yiba gam chima ka kherab ka tsachi bi tsayo be nanate yekurta lan samshi yon kurta yon lan sam ta dushegunris 在为供曼扎之前，就要念诵这个随念三宝，随念三宝就地利一切遍知，那么就是念诵到最后的普贤宣言品当中，所有十方世界中战斧生生功德海就要念诵之后就是左手拿曼扎盘，右手擦拭，那么一边念诵百字米，一边擦拭，右绕擦拭3遍这个曼扎盘，那么左绕擦拭3遍曼扎盘，应该这样去做的。对。是去几万米比曼德拉，人呢马里边出这么他们去，他们的当面都比黑人就谢谢，三大伯的都就三代的，我们国家都带的是过的日子。那么观想本集法界无生的曼扎盘之上，极限无名的一切偶然，依靠道地真无我的智慧去擦拭，从而得以清净，以此所言观想而做擦拭的。这是大伯什么事？这呢，人生sem de zon下雨时，这人上班那么的当必须工作这么没得上去的。有人讲说那么来老板出去边呢，三八大八，今天10天，今天的2门说买一本，人生上去就sem人不去的，人家啦，zon下雨时的，yel大八，收入比东巴说，yel马大八是呢，yel马大八。شرول بيتوم باسق مايم بر ري يل تغبا شرول بيتوم باسق مايم بر كم شغرم بوچي نام بقسم تان نوبو تغبا لغبرتم شغون ريس 那么接下来就要念诵为此珍宝心，我今供如来无垢妙法宝，福泽功德海。那么接着就是意乐清净，不是为了今生今世的救卫和善愿等。而是为了自相续拥有珍宝的菩提心，对境清净供养的对境不是外道的本事，而是三宝尊，共品清净如云无品洁净善供养，应该如是去做的。呀，yara choban birka sutundu da so da sonum sasa yil da tagba zgonri yil da ma tagba zgan te ngomite shen ma tagba choba shisa ke yil ma tagba zga ta choba de rang shinya na mar da ma to jaga se ta tam jiv min jin resi 那么供养的对境应该是清净的，而不应该去供养福田，或者是对境不清净去供养。那么这样的话，没有任何果实的。也对，这个我不打吧啊，这他们都那也打吧，我不打吧这那都管的事。供品也要清净的，对境也要清净，供品也必须要做到清净的。对，那这个说起来，让自己过啥个？你也打吧，是对的。先打吧，这么说呢？的，的那我们打算去那吧，
说嘛，他自己造是大个子。尤其这个对境清净和福田清净要谨慎的，尤其你们在供职时要观察，那么对境清不清净和福田清不清净要谨慎的。哦呀，对，这个一马的吧，或者呢，学入比东巴拉苏巴，这到了春呢，一马的吧的过呢，这到马英巴工作上不去那把生，一的吧是过呢日子。比如说对境不清净，你供养外道的这个本事的话，那么这个就属于是对境不清净了。而清净的对境呢，就是应该供养三宝尊的。我也对不着的，这个门now呢，他上他其实过那个是年马里啊等等的，他这个一出比一马的吧梦子他个搞是。对着有那人呢，过呢，一了工作什么有的刚明那是个，但却呢，这个一马的吧，人呢，但这一马的吧，这人跟出版社呢，人跟出版社呢的取决性就是嘛多，这有那嘛人呢，这造是一个那日子。尤其现今不因你说的，那么就是对境不清净的，也就是说三宝尊的功德任何也不居住的。那么你去做供养的话，你所做的供品只是浪费而已。因此这个要谨慎的。我也对不着，对不着要看，这个这么着，他这个一个工作个用的刚用面的啦。当然这个出版写的就呢，这个这个对不着要跟呢，对他们这东我嘛讲个呢的，当人个出版刚写呢，先马到把个先人出版写的呢，这个的促使个当这个呢只有刚用呢的，有那马里子。而现今的这种对境就是很多的，尤其就是三宝的功德任何不居住的这样子，就是说对境或者是福田不清净的，你所做的供养的话，那么这个无法积累，也没有任何果实的。对，这人跟出版社那吃那的，出色人那吃那的，热单呢，这出版社啥个一，出色啥个一的啦。这工作什么的，用的单把子单，产业这样子，日当马日的，大概一个那些。你做供养或者说积累质量可以，但是供养的对境或者是福田清不清净，居不居住三宝的功德，这个要详细的观察再做供养。哦呀，对，这个啥子大家的感觉，一马的吧，一先马的吧，先啥子个，对么着这个呢的，去把。梦这些在那人个错啊么什么的，这把当么的呢？对么着就有那意思。因此，这个比如说对境不清净或福田不清净而是供养的话，你积累资粮也无法圆满，那么你的罪障也无法清净的。哦呀，对。一大把子过去的那点过那的，这个我不大把，老不得吃过，所以我不大把生都觉得人过那他。ndona trason bartar de je zama fi zama ko de laba ta tim rngbo tagbaza argonre rngbo nanga rngbo tagba ta chiga digba ta manti pasi gonre tim da rngbo tagbaza gonre si。那么因此呢，就是对境必须要清净的。那么接着就是供品或者是物品也要洁净的。在此处所宣办的供品要做到优质、洁净和美观的。因此，如果你的供品没有夹杂罪孽的，应该以如是清净而做供养的。哦呀，对，但的这个先得把人呐，不嘛得把全那样。人个做事个周上个，这个出版跟就他们马的事。对境清净而供品不清净的话，即使进账也无法做到。哦呀，对，或者呢，他这个人不马得把事个那样，或者呢，心情的structure，这个工作啦，下场出进来的，这人不马得把。这个心情的structure啦，希望是的，这个环境就
Dear Mubu, Yara Comcholan Chuna, Teon, Mubu Mata Basin. There's out of mountain is a gun racing. 比如说，就是杀生以后，杀生的这个就是血肉供养三宝，那么这个也称的是不清净的供品。同样，比如说就是损害他众而积累的财物，以此财物而做供养三宝的话，那么它也属于是不清净的供品。然后呀，对，他会那他这个我想我个啥钱的人呐，对不对？让是他我个啥钱了？사차 가리나 팀다 요너리 다 지금 니 해선디가 그가 속속 이다다 그가 속속 옛날이 그가 속속사가 일 침진들이지나 다 자와 안다 팀달라 돈반돈 회나 속속 그거 담 때에 니χ디 속속 그거 그걸 give up job go said that 그거 지금 관진단 돈 그거 관진단 돈 뒤가 지금 말아 자와 지금 연단 자와 그 연단 강요 맨 팀 अर्गिसलों के दोंबा में नौ शांशुप सेंखुई दोंबा में संवांगक जे दोंबा कौन ते में ते मम्सी जे वन जे मामन्यो जोपसी कदंबा तो मामन्यो तगे 지금 랑 이게 희잠즈 마스터 저게서 तम जेरमता जोरमता 투바다 삼바다 곰바 कौन में तातिम जाने ते 자와 다 지금 카톤 기브저 지가 민 타나 삼바 좀보자는 민 팀자고는 단 참보 얼담보 진리 아팀자 지금 돈반돈 살론딘 돈반돈 나서 다가 된 돈반돈 나서 다다가 지금 밤 비완데 일론 체크했다 양 돈반돈 살때 다가 지금 다 지금 담만자 체크하는데 뇨리아 때 추기사건 먼저는 그거는데 chanton daga lakana son daga chige rang ta chige khabarnja daga mara konje stopchin timnja nyo daga chista nyo nam chista nyo daga lonkor nyo jilo na lonkor nyo timnja mara jaxchi tamjon timnja yotanri timnja late 다선 그 초밥신나 대 제마닥 발람 초밥신네 일마닥 발람 초밥신 됨 지브 강연는데 요지는 말이네 사창을 잡고 사창나 뜸은담 대리 자완다 이특선을 좀 자와 약과 론지 물론들이 말론 살티긴 다 지금 녀석 손나 속속을 초밥이 이제데 뜸이 이지리 땡간 쪽이니 대 쫄다리 요티가 뜸다 이거사 요너리스 뜸다리스比如说，在藏地的有些地方，就是亡者死亡以后，他们家人就会积累财物和做善根的，因此这个就是请僧众会念诵的。那么此等僧众呢，就是既没有这个沙弥戒，也没有这个比丘戒，那么就是更没有这个受这个菩萨戒和迷尘的誓言，成熟灌顶解脱教诀，任何也没有，只是会念诵。念诵以后就来念诵，念诵以后只是识字让他念诵，那么既没有生起之地圆满之地，那么闻思实修任何也没有，那么这样的僧众让他来念诵，因为在藏地有这样的法规。那么此等就是说念诵以后，那么此等所供养的既不会就是说去修持善法或者上供下施，只是就是说喝酒或者是到处逛，就要么就卖这个手机，要么就进歌厅，要么就卖车，尤其是这样做的，就是说傲慢的这种，就是到处散逛的这种僧人，那么这种就属于是不净的这个福田，就是对境不清净，或者说福田不清净，以此做积累和善根的话，没有任何果实的。但是现今的话，就是无法遭到念诵以后，因为藏地以前就这样一种法规，以后只能就是请这种僧众去念诵，那么这样的话就是无法积累资粮，也无法做到任何善根的。我也对门这里，俺吃先马到把个叶子性的这
초비일 셴 마덕 바싱도 주팀다지 더그 무보 마덕 바싱도 주트 무보 마덕 바싱도 주팀다지 다서 때 우크 사차 가링가리 팀다 옛날에 다거나 대랑 콩거 다 지금 다 파마 크다 더그 지금 대랑 꼼짝란 쳐봐 던주 속석 자침보 있고 제다다 더그 지금 lunja timda yon tamchit 지금 롱컨 디 더그 말아 지금 시카나 더 좀. 더그 름바데 야르치랑 데다 말미자고 쳐밤비고 겐담바모라 시와 ton고시데 timda 익사 요너리 더차가데 디 무보다 마덕바 timda 레시 那么以上属于是所谓的这个对境不亲近的。那么接着是共拼和无拼不亲近的，比如说藏地仍然是有的。有些藏人的父母亲死亡以后，他就要积累善根，就是做善根，广大的善根。那么他就把家里的，比如说就是有羊的话装上车，就是说出售到这个屠宰场。屠宰场以后，那么此等钱就是要共生、积累资粮，或者说这样去做。那么这样去做，就称之为是共拼不接近，或者是无拼不接近。 no ter timda yon huerna rungubo matak ba sing du timda ya tanga sarke bjengo ke bjengo ke bjen da tsoksak go se da ya zok semchen da shikana jab da de rimba chiran da yaran da ke bjen jen da da ji ko da ji sak tensum jen da sonum sak go se da 더기 작자 촉점이 더치랑다 더 야라 촉석 접정 있지는 dimda 요너리는 더치가다 대 무보 딱바 말이지 那同样的，比如说有些人就是说我要建佛像，因此之后他把他的家畜就是说装上车以后出售到这个屠宰场以后，以此钱而去建这个佛像。同样有些人说要建三所依，因此投到强借遗之财物而就是建三所依。那么此等都属于是公平不亲近。no ya dimda re na da chaga da muma da ji diraga dimzga choba semching ge stok chadda da di rimba ge choba 那么以此杀生而做这个供品的话，那么这样做还不如不去供，这样更好的。哦呀，对不对？人呢，这个人个他干不了接的他这个谁管人啊？的先成人了第到做接的那把买那个人个干不了接的的准那个。 다 지금 지제롱스 치즈나 공적란 촌나 다들 몸에 대무보 딱바 등주제스 没有杀生或没有损害他众，而自己行了积累的财物而做供养的话，那么这个就称之为是亲近的这个供品。哦呀，对，这个说的我们일 마덕발라我们된 쳐바다 속서 2년 말이 뒤 쩔죠. 그 무보 마덕바가랑 뒤 심층 그 쪽란 세와시 심층랑 노바시는 되게 꼼쪽란 초바시는 되게 무보 마덕바르네 때래잖아 따로 쩔은 적번들이 对境不亲近不应该做积累和供养，不应该去做的。那么同样的无品不精进损害他众和杀生的此等无品，那么其实不应该作为供品而做供养的，应该放弃的。哦呀，对不对？这是个大点人这样去变是个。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那是。 손님들 탐지를 ዝ바 니들 돈이 니비 잔나마 밤시제 기가 난지 발라벤 주바 주빈 솔린 조아 졸바라이고 Oh